咳嗽不一定都是支气管的问题，还有可能是胃食管出现的问题。很多门诊患者咳嗽老是不好，一直看呼吸科，用了好多止咳药，甚至输液没有效果，甚至做了肺 CT， 查了支气管激发实验都没有查到原因。其实这是大家的一个误区，因为大家一咳嗽首先想到的是肺上问题或者气管问题，结果后面一问患者有没有经常反酸打嗝，有没有经常心窝这个地方处于烧慌，大部分患者想起来有这种情况，其实这个问题是跟胃食管有关系，这种情况叫胃食管反流。胃食管反流的病人有很大一部分出现慢性咳嗽，所以如果长期咳嗽一定要想到胃食管反流性咳嗽。那么胃食管反流为什么会引起咳嗽？它的核心机制是反流物像胃酸胃蛋白酶、胆汁刺激你的呼吸道或者触发神经反射，具体可以分为直接刺激和神经反射两大路径。首先直接刺激，因为食管跟胃连接处有一个阀门叫食管下括约肌，它的功能主要是在吞咽的时候让食物通过你的食管进入到胃里面，平时处于关闭的状态，防止胃里面的东西倒流上来。如果食管下括约肌功能丧失，或者你的腹腔压力比较大，像肥胖、孕妇、弯腰用力之类的情况都会增加腹腔压力，这个时候就可能让胃里面的东西反流到食管，进而刺激食管黏膜，食管黏膜临近气管黏膜，从而引发刺激性的咳嗽。还有一种情况，神经反射，食管和呼吸道共同受神经支配，主要是迷走神经，这种关联会导致食管呼吸道反射，即使反流物没有进入到呼吸道，也有可能通过神经信号间接触发咳嗽。这种情况患者可能没有明显的反酸、烧心，但是食管已经存在轻微反流，也有可能通过神经反射就诱发咳嗽，这也是临床常见的不明原因慢性咳嗽。所以胃食管反流咳嗽是非常常见的，这种咳嗽特点是在白天平躺的时候比较明显，弯腰用力的时候咳嗽也会加重。另外刚吃完饭，尤其是吃饱，容易引起反流，进而导致咳嗽加重。还有一些人并发典型的食管反流症状，比如烧心、反酸、吐酸水，也有一部分人出现喉咙相关的症状，比如感觉这里老是有异物感，声音哑，频繁的这样清嗓子。上面这些都是食管反流性咳嗽的特点，如果出现这些特点，一定要考虑到胃食管反流这个病因，它的治疗核心是针对胃食管反流进行治疗，比如使用一些抑酸药，像奥美拉唑、潘托拉唑、兰索拉唑等等，这样咳嗽症状就会有所缓解。这种胃食管反流引起的咳嗽，你记住了吗？